《禹王碑记》，作者九牧，播讲潜龙在野。第31集。陶赤文听了张厨子这样讲之后，觉得今次他们没有骗他。张厨子讲完，就在怀里面拿出了那朵白花，双手捧住，眼睛呢真的好不舍得地，他就果断地一拧转个头，故意就不去再看那朵花，然后两只手向前一伸，讲了句：大人，小的真的不敢欺瞒，真的只得一朵咋。陶赤文就笑了笑说：本官知道你没骗我，张厨子，本官呢就念你一片孝心啊，而且呢亦都只是采了一朵咁多啫，咁冇贪心，呢一朵就留返俾你返屋企俾你阿娘啊。张大柱一听就满心欢喜咁讲：啊，大人，当真？当真？哎呀，真係谢大人啊。张大柱讲完又要跪低，俾阿陶赤文一下子扶咗起嚟。今晚嘅事就唔可以同外面啲人讲，另外本官要你去调查一件事，听日你去村里面查找一下，仲有边个人手上或者件衫上边染有呢啲咁嘅绿色，另外仲有边个人嘅身上边有身伤，然后就全部一一话我知。你有冇记低晒啊？陶赤文知道今晚黑过后，张大柱就是一个可以绝对信任的人了。这个人心思简单，孝顺又讲义气。这个应该又是义父叫张大柱昨晚黑一起探洞的原因。这些白花可以将人心底的欲望彻底地激发出来，利用好了这些欲望就能够控制人心。今次陶赤文终于领会到流星的用意，决心就不再辜负义父留给他的这份礼物。陶赤文叫张大柱回去休息，自己又回到了灵堂。他决定在天光之后就去一次洞入边，看看能不能够找到更加多的线索。这一晚黑就相安无事，没什么发生。在鸡啼之后，陶赤文就同灵堂的长明灯里面加了些油，然后就入了书房，再次就入洞，找到了那一片的圣地，满地的白花已经凋零。在这里白天呢就不是很黑，不需要火把也都能够看清楚地上的情况。陶赤文看见地上果然呢就有带血的兽甲，而且不止一个，放眼望过去，地上边隐隐约约能够睇到一啲铁链，呢啲铁链一定就系连接住嗰啲未触动嘅兽甲噶啦。陶赤文就小心咁行上前去，小心摸咗摸绿草，啊，只手果然就黐咗绿色喎。佢估得冇错，前夜义父叫大家散去咗之后，一定有人呢就翻嚟洞入边，嗰个人手上就黐咗绿色。中了地下边埋住的兽甲，回去院子之后，那个人又不知处于什么种原因，就跟义父打起上来，将义父重伤。看来张厨子如果认真去办事的话，就一定能帮他将这条友抄出来。不过为什么义父不说那个人究竟是谁呢？花婆婆她就忙了一夜，现在才休息。花英乐昨晚又不知道去了哪，回到家里整身污糟邋遢，还猛咁呕添。花婆婆就跟英乐打了脉，好像说是中毒，但是呢就查不出中了什么毒，只能够慢慢对症下药。午后英乐呢就终于能够落床了，不过就还好虚弱。她知道母亲想知道昨晚发生的事情，花英乐就跟花婆婆讲了她所知道的全部。在昨晚黑，英乐就跟着韦宏书出了院门，一直就跟到了流星的门前边，
然后就跟着韦宏书从个围墙嗰度跳咗入去。点知道一落地就俾人哋喺身后边揞住个口鼻，就晕咗过去啦。醒过嚟嘅时候，四周围都一片安静。咁揞住你嘅口鼻嗰个人，你记唔记得佢嘅身高或者系啲乜嘢其他嘅特征呢？花婆婆提示花璎珞，花璎珞谂咗谂。那个人将他扯到了胸前，下巴顶住他的后脑，可以见得这个人的身高应该不比他高太多，被那个人掩住口鼻，然后那个人下意识地用手去咬袭击自己的那只手。花璎珞就记得那只手上边没多少肉的，可以摸到青筋，手上边的肌肤也都不粗糙，睇嚟系一个唔需要成日做劳作嘅人。佢将呢啲描述就讲咗俾花婆婆听，花婆婆啊岌咗岌头讲：呢个真系好似韦宏书啊！系母亲，璎珞无能啊！哎呀，安全翻嚟就好啦。呢种事原本呢就唔应该你一个人呢出去独自涉险嘅。花婆婆又攞嚟咗一碗药俾阿花璎珞。呢碗药饮咗之后就再去休息一下啦，应该就冇乜事㗎啦。老身去搵村长商量下对策。事情而家越嚟越严重啦，花璎珞就岌咗下头应承咗，将碗药就饮咗落去，然之后就瞓低咗啦。花婆婆嚟到村长屋企，见到村长坐喺个台前边啊，愁眉不展。花婆婆开口问：呢几日村长你辛苦啦？唉。辛苦就算啦，老柳担心啊！唉，村长就好无奈，一拳咁啊抌喺张台上边。老身亦都系担心呢、所以呢就嚟揾村长嚟商量一下对策。村长啱啱想讲嘢，听见个院里边就嘈斯巴闭，佢向外边一睇。见到花玲带着几个村中的后生仔就企喺个院里边，村长就起身从个屋里边出嚟，花婆婆见到亦都跟埋喺后边一齐出嚟啦。诶，你哋揾老柳咩事啊？诶，村长，花玲啊带领啲村民上嚟问下村长啊，系唔系愿意助阿陶大人一臂之力献出卑神呢？花玲一开口啊，将村长激到话都讲唔出。佢用咗好耐先能够平复翻自己嘅心情。佢啊指住花玲咁喝道：你哋唔通唔记得咗早训啦咩？村中嘅孩童都记得早训，点解你班后生就连早训都全部抛到九霄云外啊？村长啊！村民呢就遵照祖训，已经住咗喺呢个村道里边，与世隔绝咗四千几年啦。呢几千年嚟，外界嘅变化呢，我哋一无所知。好唔容易喺世上咁样嚟一次，唔通真系为咗几千年一句话，死守喺呢个笼里边咩？蛇谷村民对得住祖宗啊？花玲又唔知道喺边度嚟嘅勇气。讲出啲咁样嘅说话，激到村长攞起身边嘅一条木棍啊，要殴佢。其他村民见到啊，纷纷上前阻挠咧。有人就揽住村长只手臂，有人啊抢过条木棍。花玲啊，企喺原地，面不改色，亦都冇劝村民停手啊。花婆婆喺旁边啊，睇唔落去啦，佢啊大叫一声：停手！你哋系咪想要造反啊？啊，花婆婆，花玲就恳请花婆婆可以考虑一下呢个村民所谂嘅嘢。
你哋想出外边，冇人可以阻拦。你哋想走就走啦，可唔可以出得去？又要睇有冇本事至得。外边嘅林子里边有几凶险，咁就唔使老身讲啦啩。那个王府十年前就跟随阿刘老伯入村，后来被自己做咗出去。呢啲日子又跟住嗰个屠大人就翻嚟，可以睇到呢个林子咧，凶险就凶险，不过都冇传说中咁可怕。有一个村民就忍唔住口啊插嘴啦。系啊。我哋啊，自幼嘅时候就谂起呢个爹娘教育，要遵守祖训啊，守住玉皇碑。林里边啊，凶险啊，有去无回，从来都冇出去过嘅谂法啦。而家睇下呢个王府可以自由咁来来去去，而家睇嚟啊，话唔埋林子里边啲故事都系祖先骗人出嚟吓人嘅啫。佢哋就系担心村民啊想出去，先编出啲咁嘅故仔出来啊！另一个村民咁样一讲，即刻就得到好多人嘅回应，大家都纷纷岌头话系。系啊，花婆婆，村长同埋婆婆唔想出去，我哋就想出去、啊，咁有咩唔得嘅咧？花灵而家睇准时机，趁大家意见一致嘅时候，就再进一步紧逼啦。老身而家就明白流星昨日点解叫你去佢嗰度嘅用意啦。花灵啊，花灵，老身就睇住你长大，竟然唔够流星嗰个老狐狸咁识你啊！花婆婆望住花灵，成面都失望。花灵叫婆婆失望咧，不过呢个唔系花灵一个人嘅主意，呢个系我哋大家众人商议出嚟共同嘅决定。花婆婆呢个时候已经平静落嚟啦，对住呢一群后生讲。你哋想出村就即管出去啦，冇人会阻你哋嘅。只系呢个祖训，老身要守，村长要守。不过咧，你哋就咪使打悲神嘅主意。花婆婆讲完，转身就扶住已经激到气虚嘅村长，一齐就翻咗屋入边。多谢收听《禹王碑记》，我系潜龙在野。如果你中意本专辑嘅，请你点赞、订阅同转发。下集更精彩。